今天有个客户拉来了一个洗衣机啊，我们看一下。这种呢半自动洗衣机啊，这回年份很长了。先给它试一下。这个洗衣机啊转还是正常的啊，电机转的是正常。它倒转的时候声音稍微有点不太一样。我们试一下甩的这边。甩筒也是正常的。好了，拿过来的时候，客户已经把这个后面这个盖板给它拆了啊。可以看到啊，里面这环境啊是非常湿的啊。我刚才问了一下客户啊，他的洗衣机呢，他说是漏水。漏水呢，它不是从这里漏，他是说是从这个地方。但是我刚才用水试了一下啊。当这个开关开起来的时候，它在旋转的时候，它这个转起来的时候啊，它这个水是从这个皮带轮，就是这里面的皮带轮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这个减速器啊，就是那个皮带那边那个轮子啊，上面连接着波轮的，我之前也讲过。看到这个情况的话，只要搞清楚了是哪里漏水的原因的话，我们这样去做的话，就把那个减速器给它换掉的话，也就是它可能是之前它这个减速器啊，它那上面轴承时间转的特别久了，就是它这个洗衣机买的时间也特别长，久了之后它这个轴承磨损啊，它之间有这个间隙在这里，所以的话，就会造成这样的密封不严实啊，就会造成漏水。它漏水的时候，它转。在它工作的时候，就是左右转的正反转的时候啊，这个水啊特别明显啊，就乱跑。这种情况的话，换个减速器可以，但我们看一下这底下能不能拆得下来。它这个结构是这样的，如果这个底座再高一点的话，我们可以通过这个螺丝刀从后背拆，把这减速器的4个螺丝拆掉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底盖怎么样。它的底下是非常惨不忍睹的，我看了一下啊，锈的非常厉害啊！而且它这个有的螺丝还是从里面上的啊，这边有一个不是的，基本上这个好几个螺丝都是从底下上的。底下上的也比较麻烦啊，拆不好拆。但是，像它这个原因，我也不想弄了，这2天也太忙了。这个洗衣机搞的话，需要用烤枪把螺丝给它烤掉。整个过程非常麻烦啊。耽误了时间，也耽误时间，所以呢，我准备不给他修了，让他重新换一个新的好了。这个修起来太麻烦了不说，而且它的整体情况2个电机都锈得非常严重，所以还是让他考虑买个新的好了。好了。